运行伫中间，互咱的心每一项的心会当柔软来听趁伊的道理，搁照伊的心意来行。求主真正是互每一个敬拜伊的人，搁一摆得到利益，得到帮助，咱做伙来祈祷。天父上帝，阮感谢你，是因为你亲近阮，互阮会当来敬拜你。阮为安尼献上恶乐甲感谢。主，当要搁一摆将这个礼拜放踮你的脚前，愿你用你家己的主宰来运行。来掌管伫整个礼拜，也互阮用心灵甲诚实来敬拜你的时，就得到你的欢喜甲感恩。主，求你，互阮的心真正开来听趁你的话语，也求你对阮讲话，互阮诚做一个会当领受真理的基督徒。安尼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第二，咱为着所有的同工来祈祷，因为因是服侍上帝、佮服侍正人的人，咱就用咱的祈祷来成做因的扶持佮帮助，咱做伙来祈祷。特别上帝，阮感谢你，毋是阮服侍你，是你呼召阮，佮互阮开力佮智慧来服侍你。主，当阮要成做你的同工，也求你成做阮的同工，互阮无论伫倒落来服侍，拢成做甲你同工的人，互阮所服侍的，无论大细，无论是看会到、看袂到的服侍，拢得到你的欢喜。佮连结阮，成做一个合一无破口的团队，来见证你的名。安尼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最后，咱为着咱家己要敬拜的人，也搁伫路中的兄弟甲朋友来祈祷，求主互因无得着塌害，求主互因当紧紧来到圣殿来敬拜上帝，咱做伙来祈祷。天父上帝，阮搁一摆将家己放踮你的手中，愿你诚做迄个塑造阮的主。互阮的心会当柔软，真理的话语的种子种伫阮的心内，就会当长大开花，搁结果子。无干那阮家己得到利益，也祝福济济人。住伫路中的兄弟甲朋友，祝你互因无得到阻碍，互因当紧紧顺遂来到礼拜堂来敬拜你。搁一摆将这个礼拜恭敬放踮你的手中，愿你掌管，愿你感染。安尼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咱安静准备心，较听下做伙来敬拜上帝。
就感谢耶和华，因为伊是至善，伊的慈爱刷到永远。愿以色列讲，伊的慈爱刷到永远。愿阿伦祭司的家讲，伊的慈爱刷到永远。愿所有敬畏耶和华的人讲，伊的慈爱刷到永远。各位兄弟，大家平安。今天是母亲节，大家隔壁讲母亲节快乐。咱即只，咱来吟诗，学了上帝圣诗453首，天父疼痛，世间正人，咱请起立。
咱三个来祈祷。恩典满满，逐工拢祝福阮的阿爸爸上帝，主愿感谢阿罗你。今仔日是母亲节，是一个伟大的日子。你赏赐予阮每一个兄弟姊妹，拢有一个妈妈。对于阮细汉的时，甲阮饲，甲阮教导，甚至带阮来到圣殿亲近你、认捌你，阁互阮生命有一个永远的倚靠。阮阁一摆献上阮的感谢。慢慢伫阮大汉的时，阮也学习你圣经内底的教导。逐礼拜，阮来相连教会领受着你的祝福、你的教导、你的提醒。伫你的真理中，阮慢慢大汉，慢慢了解你伫阮每一个人的生命中，拢有你美好的旨意。特别上帝，阮感谢你，伫2年半前，阮奉差遣去新庄社会福利慈善基金会设立分堂。阮一个牧师，2个长老，有20几个同工，诚做福音的团队。阮一路拍拼，一路领受你恩典的祝福。阮的聚会对打开始的20几人，即嘛成长要到80人。平时主日学的囡仔嘛将近要到10人，领受圣餐平均嘛50人。特别上帝，阮阁一摆献上阮的感谢，因为阮为阮新庄分堂伫努力拍拼、迫切祈祷的时阵，阮领受到你听阮的祈祷。阮深深知影你是听祈祷的上帝。阮一路行过来，互阮发现，当阮礼拜堂刷伫个1楼的时阵，逐礼拜拢有新的朋友入来。因行路看到，骑脚踏车看到，骑车看到，甚至开车看到的时阵，有的人嘛是伫网络当咧敲找教会。特别上帝感谢你，使用阮新庄分堂，诚做新庄地区需要福音、心灵软弱、需要倚靠的人，一个属灵的家。主，阮感谢你。线接我要掠着圣经的教导，你伫创世纪内底讲，阮爱生养济济，遍满全地。阮线接嘛要伫个相连幼稚园设立石牌分堂，恳求主耶稣，你犹原大大祝福阮，互阮伫个行福音的济这件事顶面。阮认真拍拼，阮一人一小组，一人一服侍，一人带领一人。因为阮体会过去相连教会111年来，阮领会疼。伫遮阮常时也要认阮的罪，因为阮喙无清气，阮也住在喙无清气人的中间，常常讲话，常常有得罪人，嘛检采得罪你。特别上帝，求你赦免阮。帮助阮，赏赐信心，互阮刚强壮胆伫你面前。特别上帝，阮相连教会兄弟姊妹，济济身躯病痛的，求你医治；心神软弱的，求你坚固因的信仰，互阮一世人拢会当来荣光你的名。主，愿在阮安尼祈祷，犹原无够额。伫遮，我要用主你教示阮的祈祷文，齐声来祈祷。阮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是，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城伫地亲像伫天里。阮的日食今仔日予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要赦免互阮的人，无伫带阮入地试，就叫阮到伊迄个歹的，因为国、权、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
煞食咱来启用，我来启各位兄弟来印，启用38篇，伫个哥林多前书13章。我设事为讲人甲天使音语。我设事做先知。搁设事有招庇的神教业来移山。我设事尽所有的来真济，搁献我的身躯互火烧。忍耐是饶宽容慈悲。无惊见笑的事，无求家己的利益。无欢喜不义，是甲真理三甲欢喜。忍耐永远袂无去。因为咱所知的无完全，做先知的也无完全。我做囡仔时，讲话亲像囡仔，意见亲像囡仔。因为咱搭对镜在看，模模无明。我搭所在无完全。现今所存的，就是信、仰望、仁爱这三项。咱煞接，咱来学罗上帝，咱来唱圣诗。要请儿童合唱团来圣诗有2首快乐的诗歌，甲母亲的圣经。
相信在座的妈妈心内有欢喜无？搁一摆来隔壁讲母亲节快乐，真好听哦。来，咱线接，咱来看圣经。圣经记载伫个以赛亚书46章30到40。我用现代台语译本汉罗版来供读。雅各流落来的子孙，以色列人啊，恁拢着听，恁一个出世，我就一直甲恁抱，对出母胎就甲恁爱，到恁年老，我拢共款；到恁头毛白，我犹原甲恁扶持。我创造恁，为甲恁抱，我会继续甲恁爱，甲恁偷放，甲恁解救。咱直接，咱来要邀请咱本堂的梁牧师来传讲信息，伊的信息是怀抱咱的上帝，咱用恭敬的心来领受。各位兄弟平安，今仔日是一个特别的主日，今仔日是母亲节主日，今仔日当时也是纪念主耶稣基督上天的主日，所以咱伫讲道的头前，咱先来搁一摆准备心来祈祷。特别上帝，阮感谢你，因为你用无共款的日子，诚做阮的祝福。互阮伫纪念的时，搁一摆回想生命逐项的宝贵甲丰盛。主导我们伫你的面前献上阮的心，愿你感纳，也愿你用真理的话语，互阮听了明白，叫想事挽开那个智慧，照你的心意来行，得到你的欢喜。安尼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今仔日是一个足特别的主日吼，因为今仔日当时是母亲节，也当时是纪念耶稣基督上天的主日，所以伫遮咱要做伙来思考这两个主题到底对咱有啥物重要的意义。今仔日是母亲节主日，今仔日也纪念耶稣上天。其实今年2024年纪念主耶稣上天的日是放在一个5月初9吼，5月初9拜四的时阵，今仔日是纪念的主日。10天了后就是圣神降临节，也就是五旬节，也就是教会的生日。迄天彼得报道，甲即个门徒做伙翻译伫各种的方言内底，就迄天有3000个人受洗来起造耶路撒冷的教会。通讲，圣神嘛是生育，嘛是养饲咱大汉的咱的灵性生命的母亲，吼，咱灵性生命的母亲。所以伫今仔日，咱纪念每一位母亲因的辛劳，也纪念每一位伫咱的家庭内底扮演母亲角色的迄位，无论是咱的父代母职的爸爸，有一寡爸爸父代母职，也是讲迄阿公阿嬷。也是讲外公外妈，也是家庭内底其他的长辈，因拢伫扮演迄个母亲的角色的每一位，咱拢伫遮当时来纪念伊，也求上帝继续来加倍祝福伫因身上。今仔日也要透过圣经，咱做伙来搁一摆了解上帝的疼，了解母亲的疼，也了解怎样起造用基督做中心，基督徒家庭水的关系。就先咱要对圣经来看，上帝到底是安怎创造人类，甲创造人类的关系。其实上帝是照家己的关系来创造家庭，这个人类上基本的关系。咱看一段圣经伫创世纪内底，上帝怎样创造人类？伊安尼讲，伊讲。咱就照咱的形象，照咱的款式做人，互因管理海里的鱼、天顶的鸟、地上的精丝甲野兽，以及伫地上得爬的动物。这是上帝在创造人的一个观念，一个前提吼。这内底有一个足趣味的字，叫做“咱”。咱是啥嘛？咱就是
爸囝圣神三位上帝家己，所以是上帝家己内底的对话讲，咱做伙来创造人，咱参详来创造人，用什么款的方式啊？用上帝家己的形象甲样式来创造人类。毋敢若是安尼，上帝用家己的形象，用家己的样式来创造人类，其实伊也用上帝彼此相听和谐的关系来创造人类的关系。所以圣经安尼甲咱教示讲，上帝就是听约翰一书第4章第16节，所以咱着彼此相听。上帝是听，上帝听咱，上帝爱咱，彼此相听。这就是听的一个重要的教示，伫圣经的中间，毋是干那安尼尔。咱若去想耶稣甲上帝的关系，伫咱后壁即8个即个克西马尼园的祈祷，其实伫迄个祈祷内底，伫马可福音14章36节，耶稣称呼上帝叫做阿爸阿爸，伊讲阿爸阿爸，若是会当就将即个苦杯甩开，若是袂当就照你的意思，毋好照我的意思。阿爸阿爸，阿爸阿爸是幼稚的囝对伊的父亲的一个称呼，所以是一个爸囝的家庭的关系。头拄仔咱所读的主教是咱的祈祷文，也安尼讲，主要所教是咱讲，咱伫天年的爸。上帝是咱天顶的父亲，是咱天顶的爸，所以咱对即几位的圣经，咱看到的足重要的教示，就是无论是三位上帝因彼此中间，也是上帝甲咱中间，也是人甲人中间，也是人伫家庭，也是人伫教会内底，其实咱的关系拢是家庭的关系。咱的关系拢是家庭的关系，所以伫即个家庭的关系内底，咱看见今仔日的经文，搁较趣味来讲即个家庭关系的道理。今仔日的经文是2个主角，一个是上帝，一个是以色列人。今仔日的即个经文内底，咱看见上帝安怎形容伊甲人的关系。伊讲伊创造人类，伊讲伊甲因抱，甲因爱，甚至到人老啊的时阵，已经父母拢离开的时阵，上帝也阁甲因抱，甲因爱，甲因拯救。我其实足爱即段的经文，因为我已经年过半百吼，嘿，是老太太了吼，所以。伫即个长辈哪来哪过去的时阵，抑阁有啥物人会当互咱成做长辈？其实就是咱的主上帝。所以你看今仔日即段经文，怎样去形容上帝甲人的关系？就是迄个母亲甲迄个，毋是甲咱囝哦，是迄个真幼稚的囝的关系。因为只有幼稚的囝需要抱、需要爱、需要直直甲饲，即个中间的关系，这是偌尔啊亲密。偌尔啊水的关系，今仔日的即个经文，甲咱讲一个足重要的真理，就是听的真理，就是甲咱头毛白、喙鬚白，逐项拢白，甲咱已经徛袂直，可能甲咱已经袂当行的时阵，咱犹原是上帝所宝贝的后生甲查某囝，这是永远袂无去的一个上水的身份，因为安尼上帝疼咱。上帝就为咱创造母亲，互咱会搁较深知捌伊的疼。所以咱过来要对创造、对拯救，甚至对生存的角度，对圣经搁一摆来了解母亲的疼。首先来讲，母亲的疼就是一个创造性的疼，因为所有妈妈拢知伫怀孕。生囝的过程，囡仔伫咱的腹内底渐渐形成，渐渐大汉，渐渐会晓读，渐渐会晓甲咱互动，然后出世，成做一个独立的生命。
毋是干那安尼尔，甚至伊会开始长大伫咱的养饲内底，伊开始会独立，伊开始会自主，有家己的意见、家己的想法、甲行动。伊有一天会拥有一个甲妈妈有分别的生命。这个过程实在真正无简单，敢毋是？因为伫这个过程，妈妈其实是参与伫上帝的创造，迄是生命的创造。伫这个过程，妈妈伊爱体会上帝伫创造内底所有会当体会迄个过程。伫世界创造进前，敢若上帝，但是为着要用疼来创造，上帝收回家己，互空间出现，互时间出现，然后才有世界，才有各种的画面，甲咱伫生命内底享受。这就是伊自我的收回，甲自我的限制。每一个妈妈伫怀孕甲生囝的顶面，拢爱经历这一寡物仔袂使食，一寡代志袂使做。像我用破腹生囝以后，一寡衫嘛袂使穿啊。所以伫即个过程中间，咱开始自我限制，甚至伫迄个过程中间，咱像有一寡代志已经过去、死去啊。迄款自由无阁有自由，因为我是母亲。伫即个囝、即个他者形成的过程中间，这就是舍己的爱。这就是放杀家己，甲家己放落来的疼，毋是干那安尼尔。母亲也伫孩囝哪来哪长大内底，开始去展现迄个拯救的疼。因为母亲的疼，常常是牺牲家己，常常是愿意放散家己性命来拯救囝儿的疼。我常常讲吼，伫我未结婚生囝之前，我感觉我一定不会是一个太好的妈妈。因为我是一个无介有耐性的人，我个性较急较躁。但是我第一届29点钟生3天，为耶稣死生到耶稣过活拜5生到礼拜日，然后为自然生产生到变破腹，囡仔出来了，迄个红红佮摇摇的囡仔，哇！虽然别人一定无感觉水，但是我感觉伊是世界上水第一等。对迄天开始，我发现搁去讨论妈妈会当替囝来牺牲性命这个问题，实在足无意义。因为所有的妈妈抱着囡仔的时阵，这拢是自然而然的代志。对迄天，我开始体会什么是上帝的疼。什么是上帝疼世间人，甚至为因放杀性命的疼？因为妈妈就是安尼疼伊的囝儿。这款的疼是放杀性命的疼，这款的疼是人类所会当互别人上深上大的疼。因为安尼，咱渐渐大汉，咱就对母亲的心就开始看见。迄个上帝的疼，咱诚做爸母了后，娶某生囝是嫁人生囝了后，就开始会晓用这个下己放杀性命的疼来疼咱的囝儿，然后搁一摆用即款的疼，倒来疼咱的爸母，疼咱的上帝。最近的洗礼内底有一个足互人感动的见证，有一位兄弟，伊讲一项事，讲着伊妈妈的信仰，诚做伊得救、决志、洗礼上重要的原因。伫迄个见证内底上后面讲着一项事，就是迄个兄弟的太太先洗礼前话，伊讲伊的婆婆就是即个兄弟的妈妈。用伊的性命传福音的道理，互伊的后生得救。这个妈妈用伊的性命传福音的道理，互伊的囝得救。因为伫这个妈妈伫人生的最后，伫咱的安养中心的时阵，伊就开始信主决志，伊就成做上帝的查某囝。然后伊吩咐伊的家庭，爱用基督教的仪式。就是个别礼拜来做最后的个别，所以这个4月底，这个兄弟就安尼讲：4月底我洗礼，
5月初我去看妈妈，伫平安园的所在，我会当对我的妈妈讲：妈妈，请你放心，囝无去，囝已经信主洗礼，有一天咱会伫天国搁一摆，伫上帝的家内底相见。妈妈用伊的性命，用伊的死亡，用伊的信仰来传福音的道理，互伊的囝得救。这就是拯救的疼。妈妈的疼，毋是干那创造，毋是干那拯救。妈妈的疼嘛是一款生存的疼，就是放手的疼。妈妈的疼，伊需要伫囡仔哪来哪大的时阵来甲家己放落来。互囝自由，然后成全因的生命。我常常讲吼，就是甲遐少年的爸母讲，伫囡仔细汉的时阵、幼儿的时阵吼，伊是咱生命的中心，对无？伊若要食，咱就爱互伊食；伊若要半暝三更要吵，咱嘛是爱起来。但是咱是伊的全世界，囝儿看到咱就是全世界，无别项。一个母亲对囡仔幼儿仔出世，目睭干那妈妈，干那会晓叫妈妈的时，迄是偌欢喜、偌满足咧。但是当咱咧满足的时，代志开始改变，因为囡仔开始大汉，开始离骹手，开始甚至有一天会离咱的手，即个家庭的手，来自由自在，来飞，来健康，来长大，来勇壮，成做一个独立的生命。咱伫中间渐渐老去，咱对伊是伊的全世界，变做伊世界一部分，有一天会变做伊世界的真小部分。这个过程足挂心的，敢毋是？这个过程足难的，足难的，因为我嘛咧经历。但是为了生存囡仔，咱愿意，亲像天父上帝愿意。因为咱知每一个人的性命，总是这个人家己的性命，咱较疼嘛无法度代替，就是受苦嘛无法度。所以做一个妈妈爱怎样咧？咱来关心，咱来祈祷，咱来准备好随时帮咱，但是袂使强压伊。甚至有一天咱开始学一个功课，就是咱来相信咱的囝。相信因会当信靠主来成熟，咱来相信咱的囝，相信因会当倚靠主来成熟，来行出因家己的路。今仔日嘛是主耶稣上天的一个纪念主日，所以咱伫中间嘛会当透过耶稣的这个典范、这个模样来学习。其实新约内底放手。这个典范上好的就是耶稣啦。耶稣过活了，门徒足欢喜。但是耶稣就甲因讲，恁爱去，互全世界做我的学生，传福音到地极，然后伊就手会咧潇洒不带走一片云彩，等于上帝的道。门徒看天顶，搁来咧，搁来咧。耶稣讲：这恁爱做的代志啊，这是恁的使命。但有当时若看圣经感觉耶稣实在有够放心的，因为这个门徒是啥人？这个门徒是进前这3届否认耶稣的彼得，敢毋是？这个门徒就是迄个耶稣就搁活，伊搁望来望去袂相信的多马，敢毋是？这个门徒就是耶稣才疯掠，袂知影结果就走了迄群，敢毋是？耶稣哪会遮放心的？这会足平凡，佮常常气角的门徒，耶稣就甲教会教因，然后嘛毋知怎样，10几天了后，因就脱胎换骨，彼得就徛起来报道，门徒就为伊来翻译，然后人就受感动，3000人信主受洗，然后教会就安尼起做起来。所以圣神降临节嘛是教会的生日，耶路撒冷第一个教会因为安尼出世，这就是典范。然后这个教会对迄群平凡的门徒，传互平凡的人，传互平凡的咱，2000年来，教会继续存在到今仔日。
全世界的人口内底有33%是基督徒，也是每3个人有一个称呼主耶稣做主，3个有一个称呼上帝做伊的阿爸爸，咱着安尼来学习。所以咱伫生活实际内底，咱爱用2个方式、2个圣经来学即个听的关系。第一，咱着亲像主耶稣所讲的大诫命，也是头拄约翰一书所讲的，上帝是听，上帝听咱爱彼此相听。因为听是所有上帝所创造关系的基础，若无听，就袂会去做上帝所欢喜、合伊心意的关系。这是第一个，用听做基础，建立合上帝心意的关系。第二，咱爱学使徒保罗所讲的，用敬畏基督的心来彼此顺服，伫有所需的所在。这句话足重要，因为这句话头前讲到，咱爱学习上帝，效法上帝，咱爱被基督光照，就是互基督来照光。咱爱做有智慧，毋好做愚戆的人。然后这句话了后，就要讲到夫妻、爸母、囝儿，甲主人萝卜，也就是咱今仔日讲的上司下属，迄个有管理阶层的关系，这是咱人际关系上典型的3种关系内底，迄个足细节、足实际的价值，也是咱伫人际关系上重要的准则。用敬畏基督的心彼此顺服。放伫家庭要安怎做咧？第一，就是咱做囝儿的爱尊重、爱孝敬你的爸母。虽然爸母会愈来愈年老，虽然伊会哪来哪对袂着世界，虽然伊有当时有一天可能会烦恼烦痛，可能嘛袂记哩，咱嘛无一定。但是咱爱尊重伊，爱孝敬伊。做爸母的，咱爱互囝儿自由，毋好用家己的期待来压制因。尤其毋好用家己做袂到的要求，咱的囝爱做互到，这是一个较无好势、无健康的关系。咱是爱真健康来陪伴伊，来引带伊，互伊哪来哪成熟。伫过程中，咱的权威也哪来哪无去，但是咱会哪来哪成做因一世人的好朋友。那咱愿意安尼行，就上帝要祝福伫咱甲囝儿的关系内底，成做一生的帮赞。亲爱的兄弟，人活伫世间，会当一直有人通塞奶、靠热，是偌尼啊幸福的代志。今仔日的经文就是安尼甲咱讲，上帝就是咱的天顶父母。就是咱的天顶母亲，就是咱一生会当靠赖倚靠迄位。有妈妈的囝真正宝贝，因为父母行伫咱甲危险死亡的中间，就咱无惊遐，感觉安全。互上帝创造安置伫即款充满疼的关系，会咱偌尼啊幸福。所以今仔日咱庆祝也纪念母亲节。咱来感谢母亲迄个生育、迄个拯救、牺牲、迄个成全的疼。咱来纪念最后所上天，渐渐接近圣神感恩节，咱搁爱领受圣神迄个灵性母亲的疼，互咱努力来成长，也努力来回馈，互妈妈感觉真幸福，也互咱的上帝感觉真荣耀。安尼好无？好，就咱做伙来祈祷。天父上帝，阮感谢你，因为你是疼，你疼阮，也伫疼中间创造阮。想使阮母亲，互阮伫疼的关系来成长。主啊，今仔日为着母亲来祈祷，伫因哪来哪年老的时，互因无孤单。互伊会当有健康、长岁寿，佮充满平安喜乐的生活。所有妈妈若伫家庭内底受伤的，主你就来医治；软者的你就来扶持，互因因为疼的付出，就得到上帝加倍祝福。主啊，也为每一个囝儿来祈祷，互阮会当
透过妈妈的疼来认捌你的疼，佮用即款的疼来疼身边所有的人，互人看见阮彼此相疼，就归荣光上帝。安尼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感谢林牧师的信息，咱线接咱来吟诗俄罗上帝圣诗398首，我来亲近耶稣，请起立。咱线接，咱要来邀请儿童助理组、国小组甲幼儿组，伊要来献诗。国小组的是妈妈，我要感谢你；幼儿组的是妈妈第一名，我看见上帝的疼。
感谢主，听到这首歌有足安慰的无？你是第一名，大隔壁讲叫我第一名。啊，圣灵教会妈妈真伟大哦。好，咱煞接咱备办心，咱来奉献。即生的爸，主，阮感谢你，感谢你赏赐每一个人有一个妈妈，通过幼儿组的小朋友的唱歌，我阁一摆得到安慰，得到你的肯定。囡仔的心目中，知影阮熬唱歌、熬洗衫，天文地理、英文数学拢会晓。特别上帝，亲像你共款，你交付互阮一个好的使命，就是带囡仔教导养饲，互伊明白主耶和华。主，我阁一摆献上来感谢。伫遮阮献出阮的担保，求你接纳诚做圣工的路用，也祝福今仔日母亲节诚做逐一天每一个妈妈上欢喜的日子。阮安尼祈祷，感谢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请坐。随着我来报告，咱来看咱的
周报第4啊。本周特别事项，本主日是母亲节的主日，祝福各位妈妈母亲节快乐。礼拜中，咱教会有特别要赠送每一个妈妈一个礼物，愿上帝纪念妈妈对家庭的关怀付出，祝福所有的妈妈心灵健康、平安、喜乐、主恩满意。咱拄仔听到迄首歌都满足啊啦吼，大家拢会晓，真好吼。好，过来就是顶半年度咱有牧养同工的训练会，主办单位是成林牧区甲七星中会的教育部，讲题是毋干那是温书、性格管理甲团队的服侍，讲员是吴文竹牧师，伊是长营大学退休的教授。时间伫5月18，就是即礼拜拜六上午9点到12点。所在就是咱即个所在10楼礼拜堂吼，对象就是牧长的团队、甲团契、甲小组现任、甲未来要正做同工吼，大小家长吼，四班的同工，欢迎各位踊跃来参加。过来顶半年度牧养的同工训练会吼，报名一律拢采线上来报名吼，安尼来较好备办要教业的讲义吼。若有需要订午餐的，请伫5月13，就是明仔载吼，进前达咱的成林牧区的干事林干事来登记吼。好，那搁一个补充报告就是集体关怀吼，本会会友高惠美姊妹吼，伊伫个病床有受洗。总是5月初10，哀号主怀请兄姐继续关心代祷，愿上帝安慰伊族。咱等下刷了后，伫外口面有迄个翕相的所在吼，会当招妈妈吼，翕上你的笑容参与来翕相吼，咱有提供100组派立得翕起来，等一下你就有啊吼。那线下咱来看一段影片。母亲节快到了，你有什么话想跟我说吗？我跟你说，是我们家最温暖的那个，每次都可以，就是照顾到大家的情绪。而且你的信仰是我们家对上帝最有信心的。然后在每一次就是我们要去面对到很多重大的考试啊，或者是要去上书要去打比赛的时候，你就是第一个会跳出来说：“我可以帮你祷告吗？”然后我们每次都会觉得。好，祷告。对，所以在我们家最温暖、最坚强的那个信仰上的榜样，也是我们的支柱。对，没错。谢谢你在家里都可以处理大小事情，真的是什么东西不见就是妈，东西在哪里？帮我。但是你都可以很快的找到那些东西，或者是帮到我需要帮忙的地方。所以谢谢你。母亲节快乐！谢谢。母亲节快乐！谢谢。妈妈，我有话对你说。好。母亲节快乐！好。然后，这样要飞去很远的地方。哦，你要好好的乖着。然后这样。随时都可以飞回来。好啊。你如果想我，也要打电话给我。我会打。可以啊，因为时差有关系啊。谢谢你教我们当一个很圆融的人，然后也谢谢那个教我们就要做一个善良的人，然后这是基本的。这不用教。你是以身作则啊，然后也是很有义气呀，对朋友、家人，就是都是很全心全意的付出。所以
我们3个都有看到，然后学到，所以我们家都很好，有爱啊，然后热情啊，大家都会互相帮忙，所以不用担心我们嫁出去就会变。姐姐、妹妹我们3个都是你教出来的。哦，好，好，那你要好好照顾自己。哦，会。那我要亲一个。妈妈母亲节快乐！哦，谢谢，爱你。祝妈妈母亲节快乐！嗨，妈妈，母亲节快乐！虽然你年纪越来越大了，可是我们还是很爱你哦，爱你，啾咪！妈妈母亲节快乐！妈妈你辛苦了，祝你身体健康，万事如意，母亲节快乐！妈妈您辛苦了，感谢你平常这么照顾我们，祝您母亲节快乐！祝我的妈妈母亲节快乐！妈妈我爱你，您辛苦了，母亲节快乐！祝妈妈母亲节快乐！祝妈妈们母亲节快乐！母亲节到了，祝我妈不要再碎念我了，然后祝她溜滑梯不要尖叫。母亲节快乐！妈妈你辛苦了，祝你母亲节快乐！谢谢妈妈照顾我，新的一年也继续拜托你了，祝妈妈母亲节快乐！妈妈辛苦了，祝你母亲节快乐！妈妈，感谢你在我的生命当中，来每一天用信仰的话语给我加油打气，让我能面对生活中各样的困难。然后也祝福你在母亲节这一天能够开心快乐，祝你母亲节快乐！感谢妈妈从小到大辛辛苦苦的细心照顾我们，然后让我们每天快快乐乐的过每一天。祝你母亲节快乐！妈妈我爱你，母亲节快乐！真水的影片吼，咱线接请蔡牧师来赠送礼物，母亲节的礼物。各位咱教会的兄弟姊妹吼，母亲节快乐！咱教会有准备一个礼物吼，是要赠送给已经结婚了的姊妹吼。请咱这已经结婚了的姊妹，即马起立好无？互工作人员较方便送礼物给恁吼。来，咱摕着礼物就让坐落来吼。祝大家身体健康吼，万事如意。来头前遮吼，头前遮的当讲。楼顶可能爱有一寡灯光吼，楼顶。
每一天拢会当健康平安快乐，好，多谢。感谢蔡牧师。接下咱来请刘牧师来欢迎来宾甲牧养代祷。伫遮代表双连教会来欢迎第一届来到咱中间做伙来敬拜上帝的兄弟吼。第一位是陈淑君、陈淑君，伫倒位？请徛起来，互阮知好无？好。第二位是王燕如兄姊妹，王燕如姊妹，伫个所在吼，欢迎你跟做伙来敬拜。好，抑阁有其他伫中间第一届来到双连教会兄弟甲新朋友也无？好，补充一个加强报告吼，就是上半年度的牧养同工训练会，伫即个礼拜拜六吼，伫遮个所在是真好的一个专讲吼，要互咱搁一摆为即个性格管理哦，去看团队服侍，看家己的服侍，真正足鼓励大家拢来参加吼。好，咱做伙来做祈祷。特别上帝，阮感谢你，因为你听阮个收拾阮妈妈，互阮伫听内底无欠缺。主，阮着所有母亲献上祈祷，愿你继续祝福伫因，也透过因祝福伫阮规整个家庭。主，阮将所有身体欠安、心神软弱兄弟放伫你的手中，愿你成做因的母亲，怀抱因，也用医治的灵伫因的身上。主，逐项的事工，求你看顾坚固，互阮当得着装备甲造就，安尼祈祷，拢是靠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上营512首，愿咱救主耶稣，所以刷请刘牧师来祝福祈祷。咱做伙来接受祝福，愿恁得到上帝的疼，妈妈的疼，也愿恁分享疼予身边的人。愿恁伫疼的关系内底成长扩展，真做人的祝福。搁愿恁安尼行的时阵，我主耶稣基督搁活会大开咱，天父上帝的慈悲疼痛。圣神的引带甲保护，甲恁伫地，直到世界的落尾。阿门。请坐，灭岛谢恩，强受切克。